咱同齐来关心，伫台中有一间国校啊，传出有学生因为甲同窗冤家，竟然找3个朋友甲毒草的汁透入去同学的地沟内底，害人食了中毒、腹肚痛。目前教育局是有证实，确实有这件代志，嘛会甲学生辅导，也若详细情形也会调查。 台中一间国小传出高年级的学生以毒害方式捕获同班同学，起因伫这名 A 同学甲A 同学发生纠纷，导师知影了后介入了解，后来双方也和解，不过 A 同学也是想要报复。后来，这个 A 同学甲另外3名同学上网来查毒物相关的资料，讨论用山芋涂到这食物内下毒，最后选定用黄金锭这汁掺入这个被害学生的地沟内底，要互伊啉。 教育局已请学校加强该班学生人际关系及个别团体心理辅导。被害同学啉落了后，感觉身体不爽快，而加害这个 A 同学也想要继续安尼做，继续其他同学发现才停落。意思讲，定来看到这个黄金锭虽然不是真有毒性，不过也是造成消化系统的伤害。在汁液里面含有一些草酸钙的结晶体，吃到以后它会刺激我们的那个食道啦、口腔的黏膜，造成一些刺痛感。 或者是说会造成我们那个发炎啊、吞咽困难。被害家长虽然报警，不过行为人也未满12岁，警方只会使依照规定进行校安的通报。教育团体讲，小学生的阶段，记得管教同学的关系，较会受到外在影响，应该爱对教育加家庭这方面加以适度来督正。父母要跟孩子维持一个比较好的关系，理解孩子的世界，他在看什么，他在网络上接触到的是什么事情。 像这被害学生虽然健康无啥要紧，不过心理也是受到创伤。台中市教育局除了个别来辅导，也受理家长提出疑似欺负事件的申请，将依照程序进行后续的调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